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中嘉台北新闻，我是蔡小军。新闻一开始要先带你来看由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主办的第22届台湾儿童及少年优质节目五星奖。因应多媒体时代来临，本届将扩大征件，除了原有的电视节目外，还增加了串流影音平台 Podcast 与广播等类型的节目。中嘉集团也持续赞助活动，为关注儿少媒体环境尽一份心力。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多年来透过举办儿少优质节目五星奖，鼓励国人制作优质儿少节目。随着多媒体时代来临，以及儿少阅听习惯改变，今年将扩大征件，同时不限国人自制，希望借此鼓励各界制作更多优质的儿少节目。过去的儿少节目其实只有传统电视，那我们现在呢，不是只有传统电视，我们加入了一些串流影音的平台，像 OTT 这样的节目可以进来。我们还加入了最近非常红的 Podcast。过去其实刚刚讲只有奖励电视，没有奖励声音类。那因为 Podcast 加进来的关系，所以我们把广播也放进来了。好，把广播也放进来了，所以除了传统电视以外，它就多了三种不一样的这个奖励儿少节目制作形态的这一些传播媒体。那另外呢，除了这些以外，我们比过去22届来更加重视分龄这件事。也就是说，过去我们台湾的节目形态里面，并没有说这个很明确的要求标示说你是几岁到几岁去适龄，大部分都好可能全年龄都可以看。我们希望能够在这样的分类里面，从零到六岁，七到十二岁，十二到十七岁因为十八岁已经修宪通过他成年了。所以十二到十七岁这样三个不同的分组年龄，希望制作节目的形态可以自己更严谨的、更正确的把他的目标的年龄族群给标示出来。秉持我的节目由我做主，媒观从第20届儿少节目五星奖开始举办儿少评审培力营队，来自全国各地的儿少在两天的营队课程中，除了了解媒体内容如何产制，也透过评审节目让儿少发声。那我们招募的对象里面特别注意几件事，第一个性别要平衡，好，就是这个性别上面不能只有单一性别，就不能少于三分之一。第二个是区域的县市的，尽量能够如果有不同县市报名，我们希望都能够招募进来，因为我们都知道城乡差距也好，或者是不同的地区小朋友的看法可能会不一样。那第三个是我们有保障一些新住民，好，还有一些身心障碍有特殊的这个儿少的名额，好，这样多元的儿少组成的才有办法去评出多元的优质儿少节目。那我们这两天的应对里面，就是跟小朋友们上一些节目怎么制作的，他怎么产出的，好的节目应该要有哪一些的元素，好，小朋友应该要在选择这个节目的时候对他基础的媒体素养的知识是什么。那之后就会有我们的队服的这个大哥哥大姐姐带他们一起讨论出来说，那如果是这样的话，请问小朋友，你们上了这个一天半的营队，自己要讨论出标准，就本届要评出儿少节目的标准是什么，他们就会有这个标准。有这个标准之后，他们会跟大人们老师们的评审一样，一起看完这个节目，选出他们心目中最好的。这个活动的过程里面，我们没有一个小朋友，没有一个孩子是不发表意见的，这是我看到第一个现象。第二个现象是每一次都欲罢不能，我们都一直场地要延，讨论非常热烈。第三个是这些小朋友们很棒，是他们事后还会再联络，所以这个议题其实是会延续。那我们更高兴的就是这个产生的影响力，就不是只有为了这个，虽然是为了儿少节目评选作为开始，但是这个并不是结束，我们觉得这是意外的收获，小朋友之后还会持续关注，然后还会再参与这个讨论。为了扩展资源，近年来媒观更与企业合作推动各项工作，而长期推广媒体试读、关注儿少媒体环境的中嘉集团，今年也持续赞助支持儿少节目五星奖活动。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过去常年跟中嘉媒体集团一起努力来推动，包括社区以及高中老师、高中学生
的这个媒体素养推广 的教育。那因为媒体素养教育的推广，或者是媒体政策的改革，媒体产业环境的提升，是无法透过一个 NGO 来独立完成的。我们需要跟企业，需要跟政府，需要跟关注媒体议题的不同的社会力量一起结合，然后各尽所能，然后能够希望促进这个问题的改善。第22届儿少优质节目五星奖报名截止日为6月30日，儿少评审培力营截止日为7月5日。欢迎各界踊跃报名，关注儿少传播权，直播更多的优质节目。记者林希慧台北报道。因应媒体环境的改变，成立23年的台湾媒体观察教育基金会近期更换了基金会的识别，将监督者角色的眼睛意象融入色光与色料三原色，传达基金会的理念，更透过制作媒体素养教材、桌游及拍摄短影音等多元方式，深化媒体识读教育。有感于媒体环境的改变，台湾媒体观察基金会除了在儿少优质节目甄选上加入多元媒体参与，近期更设计了新的 logo， 传达基金会的理念，并且以多元方式让媒体识读教育变得更加有趣。马是送用，休战起来，吃播竟然也是媒体。所谓的媒体是借由媒介把我们的讯息、意见、趣味、娱乐传播出去，像是我用脸书、IG、抖音、YouTube、Twitter， 嘿，降落。在我后方这个其实是我们1999年成立之后，媒观的一个 logo， 它其实就是眼睛，一个很明显就是回应我们 watch 监督的这个角色。那我们后来呢，今年刚刚讲组织在慢慢因应多元媒体的这个转型，我们也发现说，哎，其实媒体政策的监督哈，就是不是只有单纯的这个用眼睛作为一种意象，我们开始用这个新的这个 logo 是4种不一样的颜色的，这个是电视棒的这个颜色，然后把这个眼睛镶在这个 logo 的中间，所以表示第一个就是我们看的意象是更广了。好，那眼睛是在核心是在中间，那不只是让民众希望用眼睛看，而是透过不同的平台里面，我们其实事实上都要去注意。所以这个就是我们今年想要再把我们在基金会做更进一步的发展里面，好，能够做一些转变。那当然这个颜色的转变也代表基金会不是只有在过去这个着重这个三个点，就是媒体素养教育、媒体监督跟政策倡议之外，我们希望多一个跟群众更积极的互动。所以我们会有这个教材，这个教材即将在规划生产第二套，好，制作就编写第二套。好，这个其实都是青少年喜欢的颜色，非常的丰富。我们呢，在这个7月份的时候，就会有一套媒体素养教育的桌游发表。这个是跟假讯息有关，那刚好我们都知道台湾最近又要选举了，所以里面其实就是会跟选举有关，选举的时候非常多的这个假讯息、假消息满天飞，那我们就会有这个桌游，可以这个上市在市面上，就很多的学生也好、老师也好，可以作为这个素材。我们也会拍很多影片、短音频的这个影片，3到5分钟的，包括配合动画的，我们跟一些知名的 YouTuber 合作，非常的有趣，好，去介绍这一个什么叫做媒体素养教育。所以在跟着我们的形象 logo 转变里面，就是意味着更多元的、更接地气的，希望跟民众有更多的互动，不是在透过演讲、透过硬邦邦的上课来推广媒体素养教育。所以这个都是因为因应形象的这个 logo 的改变所做的这一些更创新的一些发展。成立于1999年的台湾媒体观察基金会是由一群传播学者与实务界人士组成，除了致力推动媒体素养教育、监督媒体政策，更结合民间与政府力量，深化媒体改革工作。媒观推动媒体素养，然后倡议媒体政策。那另外呢，媒观也投入了包括媒体环境的监督跟改革，包括能够促进商业媒体环境的一些改善。过去20多年来，包括媒观在内的不少媒体公益组织以及媒体产业界的朋友，
包括中嘉媒体集团，那大家用分进合集的方式投入各种资源，包括开发新的教材，然后能够去推动媒体素养到不同的社区，以及针对像是社区大学还有不同年龄层的学生跟老师，我们都用不同的方式去推动媒体素养的这个教育。多元化媒体时代，各种假讯息与传播乱象充斥，基金会透过媒体观察与监督，竭尽力量拨乱反正，为台湾社会带来更美好的未来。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当您家中监视器无法收视时，请先将数据机后方的电源线拔下五秒后再接上，接着等待五分钟，让数据机灯号及讯号稳定，并到本公司官网进行网络测速，确认网络速度是否正常。网络速度确认正常后，请确认您的监视器设备是否能正常启动，或联络您的监视器厂商确认设备是否有异常。如果您近期有更换数据机或监视器设备，请先到官网重新绑定固定 IP 新设备。若障碍仍无法排除，请来电客服中心，由专人协助确认。有追剧，有视讯，网速只能降咯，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嘉宽频吧。中嘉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嘉宽频。风靡大小朋友的日本动画《鬼灭之刃》全集中展亚洲巡回第一站在台北科教馆登场。这个展2020年在日本各城市展出，吸引了超过10万人潮。现在民众不用出国朝圣，就能一览经典风采。跟101比身高的炭治郎、放天灯的米豆子，还有和女王头合照的善意，在夜市大吃大喝的伊之助。日本夯动漫《鬼灭之刃》全集中展来到台北展出，结合台湾在地特色，要让粉丝和专属 Q 版人物造型留下满满回忆。我们这次《鬼灭之刃》台北站呢，从日本其实花了很多力气，然后来说服日本可以来巡回到台湾，所以我们台北这次是海外的首站，所以是真的非常的难得。那当然这个展在日本的时候引起非常大的轰动，那我们也很希望呢台北站的部分也可以有很高的人数，因为《鬼灭之刃》的热潮相信大家都还是非常的喜爱，那我们预期他希望大概有15到20万的人潮。鬼灭之刃全集中展亚洲巡回展首站在台湾登场，将日本原汁原味以灶门炭治郎立志篇为主所规划的展品搬来台北，包括1:1日轮刀、鬼杀队制服及无限城鬼杀队角色介绍，许多禁止拍摄的物件，邀您到现场一睹为快。《鬼灭之刃》全集中展台北站，它其实就是从日本全集中展直接原汁原味的搬来台湾。那这次搬来台湾，除此之外呢，我们台湾其实有自己特别的新增的展区。我们可以看到，就是我们有蝴蝶忍跟香奈乎它的在蝶屋的场景，那这个都是之前在日本看不到的哦。然后还有像是无限列车的车厢的内装，大家也可以坐在车厢里面，然后跟岩柱的便当啊一起拍照。所以我们有一些特别的东西是之前在日本没有的。那这次的展览也有，就是各个城市在日本巡回的时候，台北现在这一站也会有台北的限定图书，就是我们可以看到炭治郎呢跟101一起合照，然后的图，所以我们有总共有5个角色的5张图，所以这都是在台北站台特别有的，那希望粉丝不要错过这次的机会。
台湾展新增两个拍照区，蝴蝶忍与香奈乎及无限列车车站，还有大荧幕呈现经典动画，让影迷看得过瘾。惊喜的小游戏也让民众有所互动。抓鬼训练，预备找出香奈左右滑动，找到他，然后就找到。这次的展览其实有很特别的地方，那像是语音导览的部分，我们特别是请了《鬼灭之刃》动画的台湾的声优来配音，所以我们在进入展场的时候，其实你可以用角色的声音来陪着你一起逛展览，这也是很难得的体验。那另外我们在就是有发想了一个网页的小游戏，那大家连接到这个游戏的时候，你们有机会就是进入了鬼杀队的训练，那训练过程以后，你破关以后就可以得到一个鬼杀队的证书。人与鬼的精彩故事，华丽的战斗画面，搭上时而幽默喜感的角色描绘，让《鬼灭之刃》动画深受大小朋友喜爱。这场展览将在科教馆展出到10月10号，错过2020年日本展出的粉丝们，现在不用出国就可以欣赏得到。记者温君台北报道。每年的6月到9月是台北市绿竹笋盛产期，台北市产业局与台北市农会共同举办绿竹笋季，欢迎民众报名参加采笋去体验一日农夫的活动。而想要买绿竹笋回家料理的民众，可以到花博农民市集或是木栅区农会来采购当季新鲜的绿竹笋。台北市绿竹笋季正式登场，台北市产业局与台北市农会共同推广，特别邀请餐厅主厨黄景龙与市政府产业发展局副局长王三中现场料理夏日鲜笋和风沙拉。这个绿竹笋我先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买回去之后呢，刚刚有讲用蒸的或者是用煮的都没关系哈。那再来就是一定要放冷才可以来做切割，放冷才可以做切割哈。那我这边先把这绿竹笋的这个头部的地方把它切开来，然后可以看一下剥开，直接这样用一圈来剥就可以了，然后呢就可以把整个绿竹笋的这个壳给它剥下来，而且非常清脆，对对对，而且里面水分真的是非常多汁，但打包起这绿竹笋真的非常棒。那这边有一个非常嫩的地方，我把它切下来，我把它切完，我先帮副局长来做一个前置的动作，待会就是副局长你要来自己准备的这个刀工哈，来啊，那个外面有一点皮哈，这个是要把它削掉，薄薄的就好了哈，削掉皮这样子哈，好，好，那再来呢，我们这里呢，其实在夏天的时候，来副长，其实在夏天的时候哈，热天的时阵哦，天气很热，对不对？来帮做点和风沙拉，做简单的，这笋啊撒后料，冰镇过料也做脆甜的，哦，那我就让这个副局长，我们就把这个笋子啊。把它一切为二，好，对，来这边刀子让你准备一下哈，谢谢。对，一切为二，对，好，小心切哈，好，对，好，然后可以看到这個，哦，这孙娜来这一款，它这个真的是非没有拱心哦，哦，这个里面的这个纤维啊是非常的细嫩，对，哦，那脆脆的，对，非常的脆哈。如果说比较不好的品质，这个中间会有一个木质化，就是用闽南讲拱心啊，加个叉叉。哦，你看咱这台北市的这笋啊，真正有够水的，对不吼？切下去，哦，还有那个微微发亮的那个汤汁的感觉。好，这个绿竹笋到时候就是切成这个块状，滚刀块就可以了哈，轻轻的切这样子哈。你看这切下去的时候，它感觉是非常的清脆，然后声音听起来非常的这个甜美多汁的感觉。好，那这边一个最后一个步骤，就是要麻烦副局长把这么甜美的能台北市的绿竹笋放到这个非常新鲜的这个沙拉上面，对，慢慢放。这个动作要捕捉一下，好，来，有时候在家里哦，就是说夏天呐，多吃蔬果是非常好，而且竹笋它含有非常丰富的纤维质，哦，还有非常多的一些维生素，对，就是你看起来就觉得感觉很清爽的感觉。刚我们讲说吼，不要再用美乃滋了，对，哦，安尼吃起来讲它的营养热量就比较那个消耗比较大哈，
那这边呢调一个和风沙拉酱，那请副局长你再把这个沙拉酱把它淋在绿竹笋上面就可以了。好，谢谢。对，淋在绿竹笋上面哦，你看这个夏日的一个鲜笋和风沙拉就这么轻松就可以完成哦。因为台北盆地的气候、雨水和土壤提供绿竹笋良好的生长环境，让种出来的绿竹笋特别鲜甜爽脆。金竹笋很重要的就是这个外观，第一不可以出青，白要白，第二要弯，为什么要弯？弯白就才有肉、哦啊、这笋不可以太长，矮矮的胖胖的、哦、才会漂亮、啊、里面才不会有空心，空心你撒了做凉拌吃就会苦，然后肥肥的茶做皮起来有一个香味，笋仔味很香的、啊、这个茶做要白哦，你如果放太久哦，还是浸过水的，伊这下骹会变咖啡色，就是褐化。褐化就是已经开始在刮。啊，如果把握这个三项原则哈、哦，三四项的原则，大概看起来孙阿都是较水，看起来真的很像牛角。啊，过一点最重要，你最好是买那种新鲜现采的，卖去不会浸水的。那个，嘿，也就是说买我们台北市本地出产的竹笋。啊、那是最好的，最好是那种啊，不洗水的带土的，因为一般的人做外行的，伊嘛看袂出来讲，啊，这笋啊到底是现挖的，还是南部来浸过水的？你也看吼、哦，新鲜采的竹笋哦，这笋尾吼、哦、是尖尖的，笋尾尖尖。如果开叉，那个尾巴都已经看起来敢那快要烂掉了，因为它就是运输过程啊，一直溃来溃去，挤压它都变形了。像这个你看。尖端还这么尖，这就是一点是新鲜的表征，哦啊，尽量买带土的啦，啊，如果真的不知道去哪里买，花博农民市集，我拢有底下摆摊啊，不见得阿公我没人买啦，啊，其他地方属林马屋啦，吼、哦，别的地方也有很多笋农啦，如果喜欢的可以去那边买，啊，如果我们文山地区哦，就近，大家去阮白沙农会门口，哦，迄嘛品质足好个哦，哦啊，较早去的哦，想话就收走了，因为啊都卖完啦。这个东西非常珍贵，因为我们都是透早清晨两点去采收，我们绝对不会你隔天的东西，透早两三点挖起来，六七点到你的市场贩售给你，然后你带回去，不用什么特殊料理，洗好清洗，放在电锅，里面一杯水，外面一杯半，蒸熟就可以吃。啊，你千万不要买沙拉，哦，沙拉的破坏了我们台北市跟木栅地区这么优质的绿竹笋，为什么台北市的绿竹笋会比较好？是因为它的土质的关系，还有它的气候的条件，这个是中南部没有办法去比拟的，因为台北是一个盆地嘛，所以不管它的日照的时间，或者是土质的这个松软度，还有雨水的供应，其实都符合绿竹笋很优质绿竹笋很好的一个生长条件。所以我自己是南部的小孩，我小时候都吃过绿竹笋，觉得绿竹笋很好吃，但是来台北以后还是觉得台北的绿竹笋是最好吃的，哎，像水梨的口感，对对对对对对，好像吃拉亚一样，哎，有些人喜欢放那个煮沾美乃滋啊，其实来行的人吼拢直接吃，跟他拉亚真的是好吃的不得了哦。希望大家市民大众都有机会能够来享用到台北市的绿竹笋。它每天早上的温度很高，太阳很大，然后过了中午以后的乌云密布，然后就下起西北雨。那早上高温多湿，然后下午水分充足嘛，那所以那个竹笋产出来的个头都特别漂亮，特别柔嫩，然后甜度也特别高。还有就是台北市的鲜笋的竞争力，就是因为我们都是鲜采上市，南部呢他们是隔天的笋。所以我们占了很大的地利优势，啊，加上先天条件又很特殊，所以我们的竹笋就是只要买过的都会回头，就是非常的品质非常的优异啦。啊，你从各种比赛上面都可以看得出来，我们台北市出去外面比赛都是名列前茅的。为了积极推广台北市绿竹笋，台北市产业局与台北市农会共同举办绿竹笋季活动，推出了买笋去和采笋去。那台北市的部分来讲，主要的产区是在木栅、景美、士林北投跟南港、松山地区。那台北市的话，实际上在整个的砂石壤土的条件下，以及气候的一个优越、雨势丰沛的一个条件下，
所以生长出来的绿竹笋相对于其他县市的绿竹笋相对更加的清爽跟那个谁甘甜。好，那所以以往的话大部分都会在直接在笋园区或者是说在市场的部分来讲就直接就被采买走了。那这一次的话我们特别是希望能够继续的推广给民众，那所以每年的产量96万斤的部分来讲，我们特别是透过相对是方便民众能够如何购买，以及如何能够在我们今天跟黄锦龙黄主厨这边的餐厅合作之下，能够看看这个如何可以做一个很好的烹调的示范的部分，能够让更多的市民好朋友们更加的喜爱。那同时间我们也安排了有6个区农会，就是受理民众的报名，可以去参加报名一日的笋园的游园农游的游园的一个活动。那相对透过游园的一个活动，农游的活动，相对可以透过采笋，以及亲子 DIY 跟带笋回家的这样一个亲身体验的方式，可以让我们台北市的小朋友们，甚至我们台北市民，更加的可以认识到所谓的绿竹笋是长在哪里，以及绿竹笋长的是什么样子，以及如何料理绿竹笋大餐。他们有的小朋友还问我说：“哎，叔叔，你那个竹笋到底是长在树上还是长在地上？”所以我刚刚看了我们那个里面有介绍那个采笋乐，我是觉得那个哦非常有必要。现在小朋友很可怜啊，尤其疫情期间哦，连出门都没有机会，你整天在家里面，然后又没有地方可以跑，所以欢迎市民朋友哈，有机会去我们农会报名，然后参加绿竹笋一日农夫体验，好山好水嘛，欢迎大家出来走走，不要整天关在家里就关闷了。台北市的绿竹笋大概盛产期是6月到9月了，所以这段时间是盛产，是最当季当令的一个绿竹笋是最好吃的哈。啊，因为台北的天气，因为是气候跟土质还有雨量的关系，所以特别的鲜嫩，特别的好吃哈。这个是大家几年来是有目共睹、共同的评价哈。那现在如果要买绿竹笋的话，当然像木栅是很大宗的哈，所以在木栅农会的那个展示厅里面都有在贩售。那另外就是从现在开始的每个礼拜六、礼拜天，在我们的花博农民市集也都可以买到新鲜的台北市的绿竹笋，所以欢迎所有市民朋友、消费大众有兴趣，很难得的，我们都到以上的几个地点去采购。木栅区农会也特别和台北农来餐厅主厨黄锦龙师傅共同签署合作备忘录，让民众有机会在餐厅品尝绿竹笋料理。今年的那个梅和木栅专业农黄世堂供应本市新鲜的绿竹笋，以农来餐厅制作三道创意绿竹笋料理：夏日的鲜笋和风沙拉、金沙绿竹笋、笋香三杯鸡。今日由王山中副局长以本人见证，木栅区农会与黄锦龙主厨共同签署合作备忘录，让民众至农来餐厅即可享用到台北市的那个最顶级的绿竹笋料理啊。往年的话，其实真正要吃到台北市的绿竹笋，其实不是那么容易的，因为第一个是它的产量有限，而且说实在的，很多在山上采的那个绿竹笋，还没打到市场都拢卖完去啊，所以我们要顾及很多的消费大众，希望能够跟餐厅合作，让他们也可以到餐厅去享用台北新鲜好吃的绿竹笋，所以才要跟餐厅有一个合作的机制，就是要提供给消费大众有吃绿竹笋的好地方。台北绿竹笋。好吃又好玩的绿竹笋季，欢迎民众踊跃参加。记者陈淑平台北报道。提到艺术电影，就会想到光点台北，这里不只有影迷来朝圣，也让许多游客流连忘返。从古迹到艺文空间，跟我们一起来寻找魅力。
家好，我们城市走读节目今天来到光点台北这一栋很美丽的建筑物，那很荣幸呢可以邀请到光点台北的行政总监淑珍来为我们做介绍。淑珍你好。好，你好，各位朋友大家好，我是光点台北的行政总监淑珍。那今天非常荣幸可以由我来为大家介绍一下我们馆的历史跟我们馆现在经营的一些现况。好，那就麻烦淑珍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栋建筑物它的前世今生。好，那大家各位朋友可以看到这栋白色的建筑物，这栋建筑物呢，它是建造完成于西元1926年，也就是日本统治台湾的年代建造完成的。那当初呢，这个建筑物呢，一开始的时候呢，它是作为美国的领事馆的使用。那在当初建造完成的时候呢，就是美国领事馆呢，顾名思义就是有点像我们现在可能就是要去办理一些比如外侨事务的一个地方，对，相关的一些比如商务啊，商务或是申请护照啊的，以前的那个年代是这个功用。嘿，大家可以看到这栋建筑物啊，因为它是日治时期建造完成的，所以它整个的建筑风格呢，其实有一点就是西式的一个建筑。那尤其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边很多人在里面喝咖啡厅的这个地方，这个建筑物呢，一开始是作为美国领事馆，那中间呢，因为二次世界大战的关系，那曾经都有做过不同的用途，包括作为美军武官处等等。那最后一个用途呢，是作为美国大使的官邸。那在中华民国与美国有外交关系的时候，派驻了第一任大使蓝钦大使。那当时呢，他选了这栋白色建筑物呢作为他的官邸。但是呢，很有趣的是呢，因为那个时候呢，这个建筑物呢作为美军武官海军武官处的一个办公处，所以呢那时候蓝钦大使并没有住进来，嘿，那他是住在那个阳明山上的美军的那个宿舍那边去。对，那直到第二任的大使庄莱德大使，他才有真正的住进这个官邸里面。嘿，那一直到中美断交之后，这栋建筑物因为试射的外交机密的关系，就是所以后来在中美断交之后，他最后一任大使安克志大使离开台湾之后呢，这个建筑物就关闭了。对，那直到1997年，这个建筑物因为它的历史价值跟意涵，然后被当时内政部指定为三级古迹。然后在1999年的时候，台北市成立了台北市文化局，然后第一任的文化局局长，也就是知名的作家，也是我们第一任文化部部长龙应台女士，那她的任内呢，针对台北市像建立一些这样的一些的闲置的一些历史空间，然后重新规划再利用。那当年呢，她就选择了这栋建筑物规划为一个以电影艺术为主题的一个主题馆。那我们等一下会进到这个馆的各个空间，那就可以看到说这个古迹的这个空间呢，它重新规划，因为当年呢它很有趣，它并不是说把它复原成原本大使官邸的样子，就是说把它恢复成，对，不是，它是重新转化了这个空间的使用的一个部分。所以像我们现在看到咖啡厅的部分，现在很多人在喝咖啡的地方，那原本这个空间呢，是原本大使官邸的接待室，就是历任的大使他们会在官邸这边接待一些宾客，比如说像第二任的大使庄莱德大使，对，他之前他跟他夫人都很喜欢艺文活动，那他们就会在官邸里面，就是会邀请一些艺文人士来官邸里面做客，或者是说像历任大使在美国国庆日的时候，他们也会在官邸里面办 party， 那就会在接待室那个空间，就是接待来访的宾客。那大家看到户外庭园的部分，就很多人现在坐在户外咖啡厅那边。厅的部分以前是大使官邸的花园，那花园的像我们背后现在车水马龙的这个中山北路，以前是刺史街道。那刺史街道呢，就是以前日本皇太子他去朝拜台湾神社的一个主要的道路。台湾神社就是，如果大家有兴趣就是查询的话，就是现在其实圆山大饭店的那个位置，就是以前台湾神社的一个地方，这样。嘿，好，那我们再往这边里面移动。好的。所以它内部的空间，就是以前是作为官邸，应该就是一般生活的使用。应该重新整修之后呢，它就变成不同的用途。嘿。所以就是整修的时候，就是内部空间有在做重新规划，这样子。对对。好，
好，我们现在来到这个空间呢，大家也看到光点电影院的部分。那电影院部的这个空间呢，原本是大使官邸的车库，哎，那它原本以前是可以停两辆车跟放发电机，那现在就是在整修之后呢，它就改建成一个艺术电影院。那里面我们目前是有82个位置。对，所以是里面那个空间以前是车库，这个空间应该是说这个空间，其实可以注意到，你看我们的建筑物，我们真正古迹主体的部分呢，其实只有这个白色的建筑的主体的部分，很明显可以看到电影院这个部分是后来增建的，对，所以它其实并不属于古迹处，但是我对，就是真正古迹是这个白色建筑物的地方，那这个是车库的位置，对，那只是说后来整个馆重新整修之后，它这边就规划为一个艺术电影院。那刚刚有提到第一任的文化局局长龙应台女士呢，龙局长她当年就是找了台湾知名的导演侯孝贤导演，那侯孝贤导演有一个台湾电影文化协会，就是我们协会就委托就由文化局委托给台湾电影文化协会经营管理这个空间。那我们是从2002年11月10号开馆，然后今年是2022年嘛，我们今年即将迈向开馆20周年。嗯，那当年规划的时候，因为刚刚有提到，它其实就是转换了它原本大使官邸，它并没有像有一些场馆，它可能把它复原成说像名人故居那样的形式，因为这也很有趣的地方，是因为它当时以前是美国大使官邸，那其实大家可以理解到，最后一任大使离开台湾之后，所有的该带的史料、重要机密的文件，他该带的带着。就是其实这个馆的空间并没有留下任何的史料可以东西可以做陈列。对，那所以当初他在重新整修之后、规划再利用之后呢，其实他就做了一个重新的整个的规划，就是说包括里面的空间的使用、空间的格局没有什么太大变，但只是说用途都跟以前不太一样，就像。这个现在可能很多台北市民或是外地的人来到这边，观光客来这边，可能很常会知道光点著名的就是我们的电影院的部分。那电影院我们跟一般电影院一样，播放，但是我们主要是以播放艺术电影为主，但那跟一般电影院一样，就是要去购票然后看电影，然后我们放映的就是像现在海报墙上看到，就是我们目前正在放映或是我们之后要放映的电影。那我们除了放映一般的艺术片之外，我们也会不定期的，每年会不定期会规划主题影展，然后我们会邀请策展人来帮我们规划不同的主题，然后向国外跟国外去邀片这样子。这里这么漂亮，应该大家也是很爱在这边拍照。哦，对啊，我们是我们的咖啡厅那个玻璃屋的设计，还蛮多网美会来这边吃蛋糕，拍照的。可是它那个空间，它以前就是这样子玻璃窗这样吗？对，其实大家都会常常有一个疑问，就是说现在你看到了这个房子的一些，比如说窗户啊，或是说它原本的，其实它在修复的时候，它就是按照，当然跟当年1926年的领事馆的样子一定不太一样。就像我们每个人家里的房子，我们可能中间会经过一些整修啊，或是重新装潢啊等等。那其实这个房子也是一样。他在领事馆时期跟后来他变成官邸跟到现在，其实都或多或少都有一些不一样了。对，那但是这个2001年开始的这个整修的工程，它是依据他当时的这个建筑物当时的样貌去做整修的，所以大家常在说，哎，这个玻璃屋那时候它的设计就是这样，它是真的是玻璃屋。对，并不是说后来还把它变成玻璃屋，它是一开始就是一个采光很好的设计，就是应该是说在官邸时期的时候，它就是一这样子的规划。那比较特别的是，它的柱子的部分，这边可能要走过来这边，就是它的柱子的部分是双廊柱的形式，这是仿照希腊神，就是希腊，如果大家去过希腊的话。希腊神殿上的柱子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样式，这是这个建筑物蛮具有特色的一个地方。像我们近年因为疫情的关系，那很多人都是会来借场地办户外的婚礼。那很多新人他们因为很常借咖啡厅跟户外的庭园去办婚礼嘛，那很常在就是他们就也会顺便在这边拍婚纱。对，那很像很多新人他们就说，哎，因为像现在有些拍婚纱可能都是假的。
假的那种建筑啊，但是我们这边的这个建筑因为是真正的古迹，对，就是还蛮他们就觉得哎很有味道这样子。对，你的设计我觉得走起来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我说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嘉宽屏吧。中嘉宽屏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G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嘉宽屏。基隆市运动会在海洋大学体育场举行开幕典礼，来自全市上千名选手同场交流，感谢所有的市民一起防疫，让基隆市率先走出疫情，顺利举办这场体育盛会。这次开幕跟主要活动是在海洋大学的运动场举行，场地的设备非常好，副市长林永发特别感谢海洋大学校长的支持。而运动会场上，市长林佑昌依然是场上的焦点，所到之处呢，许多参加民众都踊跃跟他合影留念。而开幕现场贵宾云集，包括市长林佑昌、副市长林永发、秘书长黄俊毅、议长蔡旺年、副议长林佩祥跟议会的议员们都亲临现场，为参加的运动员加油打气。所以今天我们可以顺利的来举办今年度的这个运动会，我想感恩天感恩地，更感恩的是我们所有基隆市民，大家共同配合市政府的防疫工作，那能够让疫情得到控制，我们逐步的恢复正常的生活。在今天市长也借这个机会感谢所有市民朋友，更感谢我们所有的市府议会的团队，还有我们所有一切在最辛苦工作的这个医护人员，在这边感谢大家。在这里除了感谢我们基隆市第一线防疫工作人员以外，也在这里希望我们今天所有全体的选手们，在竞赛当中不要忘了多饮用水，因为天气很热。在这里先预祝我们今天的运动会顺利圆满，我们基隆市能够最快的从疫情之后开始了复兴的相关的工作以及活动，这都要归功于市府的团队、市议会的支持，以及各位在座的好朋友，你们在工作岗位上为市民的努力跟把关。而大进场的基隆市政府各单位跟团队都展现了高昂的士气，赢得全场的掌声。由曾天和理事长所带领的团队，安乐区体会健康，改善社会风气，建立祥和社会，美化人生。开幕这边体育会除了规划运动竞赛，还有邀请的表演团队都获得全场的掌声与目光，气氛热闹祥和，展现了基隆市政团队以及社区组织充沛的活力，也显示基层的运动风气旺盛。而大家透过运动来增进情谊，活动筋骨，提升身体的免疫力，这样才有办法对抗疫情的考验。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而这一场由基隆市政府主办的111年基隆市运动会，承办单位是基隆市体育会，特别规划在场地完善的海洋大学举办。由于疫情趋缓，各机关团体与民间单位参与的人数破纪录，大家都走出户外运动，享受健康人生。
由基隆市政府主办、基隆市体育会承办的111年基隆市运动会，今年在中正区举行。基隆市体育会特别规划在海洋大学操场办理，场地宽广，还有人工草皮，提供大家一个安全舒适的运动场地。今天是我们基隆市111年的基隆市运动会，去年因为疫情关系停办一年，也是我们30几年来第一次停办。我们从林水木当市长的第一年开始的全市运动会，陆续办了30几年，今年这个场地，我们跟海大校长借这个场地是最好的，因为所有的，包括我们的趣味竞赛、武艺、篮球、槌球、桌球，所有的活动都在这个地方，不像往年因为我们的运动会是由各区轮办的，一个区在他们七年轮一次。今年的仁爱区就没办法办，因为疫情。今年在中正区，明年到安乐区，没有办法像我们这么好的场地所有的都在这里。也非常谢谢市政府跟议会蔡议长大力支持，让我们的活动今天有将近3000多人，而且虽然疫情，可是疫情过后破纪录。今天参加的单位机关团体有33队，包括我们的球类，包括我们的武艺、身心障碍，还有各区体会，加加起来一共有48个单位，比往年多了7、8个单位出来。所以说虽然疫情，可是大家现在稍微解封了，大家都出来晒晒太阳、运运动，多运动对身体会健康。非常谢谢林市长大力支持我们的体育活动。海大的设施都是比较顶尖的设施，那我们能够提供这个场地来让运动会在这边举行，我们觉得我们有回馈社会，服务社会，我们感觉非常高兴，也非常光荣。在疫情趋缓之下，全台湾的疫后振兴从基隆开始，所以这一次我们也特别举办了基隆市的运动会，参与的人数非常踊跃，破了过去以往的记录。我也相信大家都认为有机会来参与更多的体育活动是件好事。那明年度会在安乐区举办，我们期待大家更多人来参与相关的体育活动。在疫后的一个时代，我们其实大家其实借由运动来调整自己的一个身体健康，我们认为是一个最好的一个方式。那所以今天有看到那么多舞来参加，那其实是非常的一个开心。也希望在疫后的时代，大家开始调整自己生活作息的时候，也不忘记天天运动，那保持自己身心灵上面的一个健康。今天因为疫情开始我们还是希望大家呢能够多多运动，有益身心健康。谢谢。尤其现在疫情也正在一个不一样的阶段，那未来呢，不管是后疫情时代，我们也都需要走出来，有更多的运动。所以今天国良也非常开心的跟大家走在一起，流了很多汗。是是是是是。今年的基隆市运动会有球类运动，还有趣味竞赛以及武艺展演。除了市政府各局处组队前来之外，民间各团体也踊跃参加，把握好天气来运动身心，舒缓疫情期间的紧绷压力。我们7区的团委会各区的团委都来参加。那容许我来介绍一下，我们新一区的刘会长，我们中山区的赖会长，我们深山门的李会长，我们中正区的郭会长，然后我们暖暖区的林会长，我们仁爱区的李会长，那今天我们7区的各会长都来参加。疫情大家关太久了哈，这一次我们那个社区所有7区的社区都有出来参加哈，以往是没有，现在我们理事长也把他邀请大家一直参加，大家都很高兴希望大家都出来运动哈。经过一天激烈的比赛之后，市长林佑昌在闭幕典礼上颁发了最佳总锦标。我也非常感谢仁爱区的各项队伍代表队的用心以及努力，奋力的来为仁爱区留下这一个总冠军。那最后的总锦标是仁爱区，那这个我们基隆市的这个传统就是这个总锦标，这个要喝一大杯的这个啤酒
那也象征团结哈。那不过今年因为疫情的关系呢，稍微调整一下哈做法，不过这样的一个精神继续传承啊。那在疫情趋缓，然后要走向正常的生活，我觉得大家可以逐步的往户外的活动哦，来锻炼身体哈，来呼吸新鲜的一个空气。那今天的全市运动会非常顺利圆满哦，也有一个好的 ending 啊，然后希望大家健康平安。我们基隆市已经创下我们运动爱台湾四连霸的记录，希望我们再接再厉，提升我们全民运动，达成运动爱台湾五连霸的目标。同时，会场上也颁发了第九届的中华民国体育运动总会副会长的当选证书给基隆市体育会理事长郑景洲。整个现场可以说是基隆体育界的庆功宴，展现体育人的团结气势。记者陈淑平，基隆报道。接下来要带你来看基隆市原住民亲子热热棒球趣味竞赛，在基隆市立棒球场举行，而比赛过程温馨有趣，一起来看看。这个活动是由基隆市政府原住民族妇女关怀协会共同主办，以及市议员陈明健服务处支持之下，邀请了基隆市的原住民家庭报名参加这个非常有趣的亲子乐乐棒球活动，可以让全家大小亲子共同来参与，一起在阳光下挥洒汗水，达到运动健身、增进感情的目的。父母亲跟小朋友都人手一机，哦，这样的互动来讲就越来越鲜少。那我借助这样的活动来讲，希望大家能够走出那个室内，然后走到户外。因为像现在疫情的关系，大家运动的时间也越来越少，晒太阳的时间也越来越少。那我是因为这次的疫情，也生怕是说惶恐是说这次疫情会影响到大家，但是我是觉得现在的疫情越来越好了，越来越降低了，所以我才要办这样的活动。那因为这次呢，我们基隆市政府大力的支持我们，以及陈明健市服务处来大力的支持我们来举办这个活动。那这次也希望大家能够家长跟小孩能够开心的玩。而开幕典礼上有府会代表立法委员蔡适应致辞相挺，另外有意参选选举的参选人也都到场为原住民的亲子活动来加油打气。那大家知道棒球是台湾之光，也是台湾的国球，那透过这些优秀的小朋友的下一代现在的热忱，我相信未来在台湾的职业棒球会继续发光发热。那这个地方本身也是适应长期在推动大武仑棒球场改建的一个区域，那这个部分是我们在跟经济部水利署还有教育部在做共同的合作，那适应就这个目标会继续来努力，让基隆有一个更好的棒球场。过去棒球尤其是少棒的部分只要有不错的成绩，往往会得到非常大家的关注，跟带动整个运动的风气。所以今天虽然是参加一个活动，但是其实我最近已经跟棒球界的朋友碰面过几次，我还亲自去参访了崇义高中。那我们的方向就是说，未来其实可以针对基隆，某个或某一两个比较有条件的学校，然后把未来基隆市的精英大家来集中起来，然后来组一个很强的类似像基隆市内的一个明星少棒队。原住民这一块今天办了第一次的这个乐乐棒球，而且是妇幼一起来，这个对基隆来讲，对原住民的生活的关照，我觉得向前迈进了一大步，相当的有意义。我们非常鼓励这样的活动继续办，而且原民因为他们的议员来讲他是等于相当不分区一样，七个区都有原民存在，所以他们能够以这个地方做一个种子，开始基隆有这么好的场地所以我觉得这非常值得来推行，非常值得来推广，所以我们希望他继续办下去。对于妇幼这一块，不只是基本的市民，原住民我们一样照顾。记者黄日升基隆报道。以上就是今天的中嘉新闻，也欢迎您到中嘉新闻的脸书及 YouTube 按赞，就能及时获得最新的在地新闻。另外，我们也与 FM 轻松电台 96.9 联合直播，欢迎准时收听。非常感谢您的收看，我是蔡小军，祝您一切平安，我们再会。
怎么叫？有追剧又视讯，网速只能降喽。不能降，那就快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数位频道免费看，现在就办中加宽频。你的设计，我觉得。怎么讲？你们家又视讯又追剧，我说只能这样了，不能这样、啊、那就换中加宽频吧。中加宽频国际认证，用户实测，双料网速第一，全家标网畅快有感。一 G 只要999，再送 WiFi 神器，现在就办中加宽频。当您在家中使用 OTT 影音服务出现收视异常时，请先将数据机后方的电源线拔下5秒后再接上，并等待5分钟，让数据机灯号及讯号稳定。接着至本公司官网进行网络测速，确认网络速度是否正常。如果测速结果正常，却仍然无法收视，请您确认此时是否能浏览其他网页。如果可以顺利浏览网页，却仍然无法收视，请您确认是否使用非法机上盒。提醒您，任何侵权及非法来源的影片都可能导致非法机上盒无法正常收视，本公司也无法保证影片品质。如果障碍仍然无法排除，请来电客服中心，由专人协助确认。散播假消息好可怕，让我来带您看一起假消息的社会案件。话说基隆有一名妇人在聊天群组分享自来街中药行夫妻确诊死亡，还附上消毒照片，在 LINE 群组不断被转传，越闹越大，连中南部亲友也知道，搞得左邻右舍都很紧张，大家避之唯恐不及。后来结果怎么样？雷中药行夫妻根本没死啊，也没确诊啊。当地里长找到这名散播消息的妇人，他解释并不是有意的，只是转传，没想到事态会这么严重，他亲自前往下跪登门道歉。中药行老板最后决定原谅他，不追究。这是真实案例，要告诉您，疫情期间假消息可能就在您身边，一定要聪明辨别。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记得一，眼见不一定为真；二，分享前再想一下；三，养成讯息查证的习惯。因为很重要，所以讲两遍。要记得，中加集团关心您。